好大的风啊 Big wind, Dave。不要什么大都说 big shit， 龙王快劈他！那大风的英文怎么说？英语里有很多大 ，big 表示尺寸大 ，big face。你有一张大脸盘子，大雨一般说雨量大，所以是 heavy rain。大风是风强度很大，所以用 storm wind。闪电体积很大，用 large lightning。英语里还有一个大是 so silly， 这个大笨蛋。谢谢大圣，我明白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